糟了，好像是金府的侍卫来了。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我先出去想办法跟他们周旋，你赶快去柴房，让他们从后门离开。好。娘，你不要怕，像平常一样织布就可以了。哎。开门！开门！几位大哥不知有何贵干？我们怀疑这里窝藏嫌犯。你们是？我们是官府的。官府？你别管，总之我们就是官府的。我们要搜一搜你家。近日有太多冒充官府中的人，几位身着便服，身份不明，恐怕小生不能让几位进去。姐姐，姐姐开门啊！姐姐。我们是李玉桥大人的部下，你不相信可以去查明。当然相信了，冒犯几位了，请进吧。彻底搜查。是。走。那边。是。你们先去书房等我，我过去看看。哎，刚才那个女的是谁？为什么那么慌张？哦，我未婚妻来自渔村，从未见过官府之人，这才慌张，还望各位见谅。走。不知道小燕是不是听到了什么动静？等我去通知的时候，她就已经不见了。然后我在地上捡到了这个。这块手绢是金牡丹的。这怎么可能？牡丹曾经借给我手绢。来的明明是个青楼女子，她怎么会有牡丹的手绢？刚才那帮人虽然身着便服，但我一眼就能看出他们是来自京城高官府上的侍卫。他们自称是李大人的侍卫，而李大人呢，是金叔叔的亲信。他们怀疑是小燕抓了牡丹，所以才会到处找他。他们肯定没有走远。你们两个去那边。是。涛哥，我们该怎么办呀？小燕，你以后要好好的照顾自己。那你……我要去开封府自首。涛哥，你顶着那么多条杀人罪，你现在去开封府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我杀过很多人，死不足惜。但是我一定要揭发那老贼，让无辜的亡魂能够安息，也能减轻一点点我的罪孽。涛哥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去？我宁愿死在包拯的铡刀下，也绝不要被金宠的老贼杀死。小燕，你听我说，我现在去开封府，你马上去玉林寺，我把钱和那老贼的罪证
都埋在偏殿关公像上面的牌匾后。你把罪证交给张真，他就会明白这一切的。我在开封府等他。他们要抓的是我，你应该没事的。拿上钱，就离开京城，再也不要回来了。不，涛哥，快去，去呀！不想死就跟我走。到那边去看看。别跑！张真在吗？小燕，你去哪儿了呀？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还有金牡丹是不是在你手里？快带张真去玉林寺，在关公像上面牌匾后有你们想要的东西，快去啊！我去找我们家相公开封府见。小燕，无论如何，一定要找到秦涛。遵命。遵命。大人，小姐回来了。在哪儿？牡丹，你怎么回来了？秦涛呢？秦涛呢？出去！出去！全走！出去呀！出去！是。牡丹。牡丹，秦涛呢？啊，你怎么回来的？啊，说呀，你是怎么回来的？秦涛呢？秦涛在哪儿？啊？我杀了他！杀了他？我不知道。杀了他！好女儿，做得好，做得好！涛哥。就是这里。小燕说，在关公像上面的牌匾后面就有你想要的东西。张真，小心点儿。哦。这是什么呀？当你看到这封信，秦涛可能已经不在世上了。这些年来，
秦涛一直是杀人工具，为当今丞相金宠铲除异己。我最后一组任务是到普陀刺杀张文祥。我刻意模仿京城杀手聂冲天的杀人手法，瞒天过海。你先坐一会儿，温香叔，就我给你拿药。你是谁？证据在哪儿？金宠能攀到今日之位，背后不知牺牲了多少人。昔日一切不利他的，他都要一一铲除。我知道，他最后要铲除的，就是我。幸好，我早有准备，在这信里的一切，都是金宠的罪证。无论你是谁，有缘能见到此信之人，必是秦某今生愧对之人。我一生杀戮无数，罪孽深重，写下这封信，并不是要减轻自己的罪责，为自己开脱。我只是不甘心，不想让满手血腥的幕后黑手逍遥法外。没想到，查来查去，凶手竟然是我哥。娘，这一切未经证实，现在就下断言，为时尚早。事实摆在面前，还有什么好说的？不如把这些证据都交给包大人，让他去查明真相。不行，不能交给包大人。为什么？大家都冷静一下，一切等明天再说吧。真儿，娘明白，我哥犯的是株连九族的谋反大罪，一旦追究起来，娘也脱不了干系。你是担心娘对吧？为什么呀，兰爷，你已经嫁到张家了，而且你又没有犯罪，为什么要遭受牵连啊？理律如此，谁叫我哥犯下了如此大罪？冤有头债有主，金家欠张家的实在是太多了，就应该还。能为文祥哥报仇雪恨，死又如何？真儿，快把这些证据……不行，我绝对不能送您上刑台的。真儿，兰爷，你就听张真的吧。从长计议，文祥叔已经死了，他在天有灵，也一定不愿意看到你牺牲自己为他去报仇的。娘，你要相信我。傻孩子，你这又是何苦呢？我答应你，我一定会想出一个两全其美的办法，把杀父凶手绳之以法。兰爷，你就答应张真吧，不要冲动啊。娘，我已经没有爹了，我不能再失去我的娘了。哥，若兰，在我说出这件事情之前，这是我最后一次叫你哥。到底什么事啊？是你派秦涛杀了文祥哥，对吧？
若兰，你在外面听到了什么风言风语？我杀文祥，这怎么可能啊？事到如今，你还不承认？我没有杀人，你叫我怎么承认呢？当年，文祥哥掌握了你跟庞太师的罪证，所以你派人杀了他，对吧？若兰，你是不相信哥是吗？我跟文祥是8拜之交，真的是情同手足，我怎么会做出这种不仁不义之事呢？你还在骗我！我亲眼看到你跟庞太师的信函，秦涛把一切都交出来了。证据在哪儿？拿给我看。文祥哥错在当年姑息你，我告诉你，我绝对不会。若兰，既然你已经知道了，我也不瞒你，我这样做都是为了金家。你以为我杀文祥，我不心痛？你必须要有个交代。你要知道，这是死罪，是株连九族的死罪。这是我欠文祥哥的，我认了。那你嫂子呢？牡丹呢？你可以不关心自己，你可以不关心我，难道他们你也不关心吗？当初你想杀的不光是文祥哥，还有真儿。只是秦涛错杀了一个无辜的少年，你使2个家庭永远失去了亲人，儿女和家人却逍遥法外。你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，你就没有想过这些吗？难道只有你的生命有价值，别人的生命就没有价值吗？我再问你一句，你是不是已经确定要检举我是吗？咱们开封府见。你觉得你能走出这个大门吗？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快开门！想用这招来诓我，还说什么兄妹之情？你早已向包黑子告了密。我没有，我只是想让你及时醒悟。你真是太天真了。你以为你们这些普通百姓能扳倒我堂堂丞相吗？那你想怎么样？怎么说你都是我的亲妹妹。就在我这住上2天，想想清福岂不更好？你放心吧，我是不会走的，我要亲眼看到你的下场。把荣将军请来，唱出好戏。开门！开门！外面是什么声音啊？快开门！哦，好像是开封府包大人。快开门！包大人。小姐，您怎么了？双儿，你过来，你快点过来！小姐，你在这儿，哪儿都别去，堵着门。哦，别走，哦，别走。小姐，炮整来了，炮整来找我了。小姐，要砍我的头。我是双儿啊。
小姐，小姐，别怕，来起来，我扶你起来。双儿，怎么了？双儿，双儿，我害怕。不怕不怕，我害怕，我害怕。别怕别怕，我不想死，我真的不想死。不会的，小姐，你去把保证赶走。你跟他说，你跟他说，我是无意的，我是无辜的。你快去，你快去啊！我去，好，我去。你别，你别走好吗？好，你不要走，你陪着我。小姐，您是相府千金，他们怎么会来抓你呢？骗子！小姐，骗子！我没有。你是不是也是包拯派来的？我不是，我是双儿啊。你们全都是骗子！骗子！小姐，小姐，你去哪儿啊？小姐，小姐，你别跑了！小姐，姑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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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跟你说，他们要杀我，你一定要带我走啊！我怎么办呀？啊！你跟我来。你这是怎么了啊？你跟我来。哎，牡丹，你跟我来。牡丹，你脖子怎么了？啊？他们肯定是来抓我的。他们要把我关到那又黑又冷的牢房里面去。那里面非常冷，有老鼠，有蟑螂，还有蛇。他们会在我身体上面爬来爬去的。我不敢睡，我睡不着，我怕我一睡，他们就会过来咬我。还有他，明天晚上，他肯定会来找我报仇的。他会让包大人杀了我。牡丹，谁要找你报仇？你不要过来！我不是故意要杀你的。别怕别怕，快告诉姑姑，到底发生什么事了？姑姑也好帮你啊。姑姑，姑姑，姑姑，我杀人了！我杀人了！什么？你杀人了？你把谁杀了？秦涛。什么？你把秦涛给杀了？我不是故意的，我不是故意的。皇上，不好了！怎么了？荣将军和开封府的人在金府外对峙呢。真的？回万岁的话，小人不敢欺瞒。如果这件事情发展下去，将不可收拾啊！传旨，叫他们立刻收兵，马上进攻建镇。小人遵旨。姑姑，我该怎么办？我自身难保，我还能够靠谁？姑姑，秦涛跟我说，爹杀了很多人，爹是杀人凶手，其中包括张真的爹爹，是真的吗？是真的，我都看到了证据。怎么会这样？爹爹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为什么要那么残忍？从小到大，爹娘就跟我说，
我金牡丹长大之后是要当太子妃的，我就应该过那种荣华富贵、人人都羡慕的生活。可现在什么都没有。牡丹，你爹造的孽，让你这个无辜的女儿来承担，确实对你不公平。如果秦涛的死像你所说的那样，那他也是死有余辜。人间自有公道，我想包大人会按情处理的。可是杀人偿命，包大人会放过我吗？那就把事情说出来，只要说清楚了，我想包大人会给个公道的。不会的。姑姑，你去找包大人好吗？你就告诉他，牡丹是无心伤人，让他赦免我。我不想再去那个牢房了。现在我爹不可能再救我，我已经无依无靠，我现在只有你。你去找包大人，去求张真，你求求他们放过我，不要再折磨我，好不好？牡丹，现在能救你的，也只有你自己。你的恐惧是因为你爹的罪行而起，那就说明你良心未泯，还是说出来吧。那我爹怎么办？我们金家不就完了吗？这是我们金家欠别人的，早晚都得还。就算你今天不站出来，以后别的人也是会站出来的。这是解决问题的唯一办法。难道你想一辈子都背着这个沉重的包袱吗？我不要。可是让我指证我亲爹，会害死他的。你这不是害他，你这是救他。他现在深陷泥潭，也只有你才能把他救出来了。如果现在你还袒护他，以后被他加害的人会越来越多，找他报仇的人也会越来越多，你永远都摆脱不了。牡丹，你要想清楚了，别一错再错了。张震，朕看在你是严父子的门生，起来说话吧。谢皇上。张震，你有何冤情？照实说来。皇上，您可记得当年庞太师一案？当年庞太师勾结外戚，谋反朝廷，金宠亦参与其中。后来我父亲得知此事，可是他心慈手软，没有将此事上报。后来我父亲深感愧疚，自知严重渎职，遂向皇上辞官，归隐于普陀渔村。这么多年来，金宠因家父下落不明，以为他早已经不在人世，可是没料到18年以后，却在普陀渔村里偶然遇到家父。他为了销毁证据，派出了凶手秦涛，杀死了我父亲，并将所有的谋反罪证全部抢走。真有此事？皇上，证据在此，恳请皇上为我做主，严惩恶人金宠。呈上来。是。金丞相，这你怎么解释啊？微臣不知皇上所指的是什么，你自己看吧。皇上，微臣没想到张真如此狠毒，冤枉微臣。要置微臣于死地，微臣蒙皇上恩宠，全心全意为皇上效力。就是呕心沥血、肝脑涂地，也在所不辞。微臣怎么可能参与谋反？请皇上明察。那这谋反的证据，
你作何解释？微臣也是万分疑惑。张真，你是听恶人唆使，亲自仿造这些信函？现在罪证确凿，证据就在眼前，你还反指我是捏造？哼，好笑！此等伎俩我也可以做得出来。好一个恶人先告状！张真，这信中的秦涛现在何处？草民并不知道，不过他派了一名女子来通知草民，告诉我证据所在之处，然后到开封府见。那秦涛你认识吗？你有没有与他勾结，一起来陷害金丞相？草民并不认识秦涛，草民更没有跟他做任何不法之事。请假。回禀皇上，到目前为止，秦涛尚未现身。那么你们怎么就确定他的证据就那么可靠？皇上，秦涛在信中提及，他是模仿京城杀手聂重天，家父之死的确跟聂重天杀人手法同出一辙，但是后来有证据证实，聂重天在案发的时候并非身处普陀渔村，由此可见，凶手其实另有其人。如果秦涛并没有参与此案，他根本不可能得知此事的。说的有道理。你怎么解释？皇上，刚才包大人也指出，他没有见到那个秦涛。微臣不明白，包大人向来断案英明，怎么此番却这么糊涂？其实张真本人就是最了解其父被杀案详情的人，他可以虚构一个人物来陷害微臣。丞相，你说是张真故意诬陷你？微臣虽然痛心，但事到如今，不得不如此认为。那他这又是为何呀？皇上，张真因与我家牡丹婚约之事，怀恨在心，伪造证据，陷害微臣。我没有。皇上，微臣愿以人格担保，张真绝非此等卑劣之辈，望皇上明断。皇上，微臣愿以人格担保，丞相大人绝未做出任何背叛朝廷、谋害良民之事，请皇上明断。是啊，金丞相对皇上忠心耿耿，我们可以为他作保，请皇上明察。张真，你还有什么其他的证据吗？草民的家人昨天收留了一名女子，名叫顾小燕，她是秦涛的红颜知己，她指引我找到了罪证。顾小燕声称自己连日来一直被追杀，于是藏身于草民家的柴房里。这一阵子，京城里有一股势力在暗中寻找一位断了右手的男子，草民怀疑此人正是秦涛，而此股势力背后的人正是金宠，因为秦涛为了报仇，绑架了其千金金牡丹。丞相，真有此事？皇上，我家牡丹一直都在家中，怎会遭到绑架？纯属子虚乌有。皇上，可以传金牡丹来问个明白。小女牡丹叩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金牡丹，朕问你，你可认识秦涛？牡丹，秦涛到底在哪里？他是不是绑架了你，还把你藏在我家柴房？张真，你胡说八道！你怎么可以说出这些犹如牡丹名节的话来？我没有胡说。皇上，这个手绢是属于金牡丹的，是在我家柴房找到的，足以证明金牡丹曾经到过那里。金牡丹，他说的是真的吗？皇上，张真曾长期住在金府，一直觊觎我家牡丹，要取其手绢何其容易啊！如果我把一切说出来，金家一定马上衰败，我将会一无所有。如果不说，也许爹爹还会有办法。金牡丹，这有还是没有？你说清楚就好。金牡丹，啊，你不要害怕，啊，你实话实说，朕不会为难你。
牡丹，牡丹，皇上，去扶下去，叫太医。是。来人呐！快把他扶下去！牡丹，快传太医！牡丹。报，顾小燕到开封府投案，由开封府展昭带到殿外求见。好，宣。是。宣展昭、顾小燕上殿觐见。臣展昭参见皇上。民女顾小燕叩见皇上。平身。谢皇上。你是何人？祖籍何处？以何为生啊？民女顾小燕乃蜀地人，先前被歹人所害，卖至青楼，沦为娼妓。后结识秦涛，成为他的红颜知己。皇上，一青楼女子不配上殿作证。胡言乱语，证人不分高低贵贱。包大人所言有理。你是否参与了秦涛绑架金牡丹一案？民女的确参与此事，要杀要剐，听皇上发落。那秦涛是不是金宠所雇的杀手啊？是。金宠这老贼想要杀秦涛灭口，秦涛大难不死，却沦为伤残，所以他就到金府杀这老贼报仇。没想到计划失败，所以他只能掳走他的女儿金牡丹。那秦涛为什么不自己过来投案？皇上，秦涛已经被人杀死了。谁杀死了秦涛？民女不知道，只知道自从他掳走金牡丹之后，金府就一直派人暗中追杀。金丞相，你还有什么话好说？皇上，此女明知自己所言当死，她还敢来作证，说不定背后有隐情，是人强迫所致。涛哥是被你这老贼害死的。大胆！无论如何你也脱不了干系的。涛哥就算死了，也会叫你陪葬。根本是一派胡言。来人，在。将顾小燕关押天牢，等候发落。是。金宠，你不得好死！金卿家，你还有什么话可说呀？皇上，微臣认为是张真连同不法之徒陷害微臣。金宠，事到如今，你怎么还不认罪啊？你的良知何在啊？张真，这话你该问你自己呀。我待你不薄，你却恩将仇报。我想起我爹惨死在你手里，可是我跟我娘却一直那么的信赖你。这么多年来，到底有多少人死在你手里面呢？大家明知道你是凶手，却只能眼睁睁看着你逍遥法外，在朝中呼风唤雨，享尽了所有的荣华富贵。这个世上还有王法吗？如果今天不将你绳之以法，为千千万万的冤魂伸冤，我张真就枉为人了。皇上，恳请相信草民所说的话，张真愿意以死作证。张真，你冷静！张真，冷静！皇上，人证物证俱在，竟然不能将这等狂妄之徒拿下，试问国法何在？皇上，若今日不能明断，保证只有告老还乡。高卿家，大可不必如此，大是大非，朕自有定夺。皇上，退下吧。皇上不可听其一面之词就责难丞相，请皇上明察。请皇上明察。钟爱卿，你们先退下。金丞相，留下来，朕有话跟你说。包拯，你带张真去上书房候着。是。
请问包大人，不知皇上何时到来啊？你耐心一些。但是，张震，你的心情我可以理解，但切勿冲动。你刚才在大殿上企图以死明志，实不属大丈夫所为啊！你没必要做无谓的牺牲。据我估计，目前我们还是有胜算的。希望一切如包大人所言。若此仇不报，张真愧对先父。皇上驾到！皇上，平身吧。谢皇上。包卿家，朕让你把张真带过来，只想跟你们说一句话。是注定的缘，今生是否会遇见？一如过往的季节，孤独哽咽，无惧生死的笑脸，浅浅寂寞生爱恋，已风干了的泪腺，只为你变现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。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到天地之间，去追回失去了的信念，哪怕追寻千年。去寻找遗失了的思念，如果你在眼前，我会让你看见。我好想越过阴晴圆缺，去寻找